来美国一晃已经10年了。最开始来这边上学，毕业后来到了纽约，在这里一个人工作生活。再后来遇到了 Jesse 爸爸，一个人的生活变成了两个人的日子。再后来，我们有了小 Jesse。不知不觉，离开家乡10年了。每一年的春节，几乎都是在他乡度过的。在那个单位的茶水间。行，好，那你早点睡吧，那个好好休息，等明天再唠。现在要先回家，然后开车去法拉盛买一些今天年夜饭的食材。吃饺子啦！
每到春节，身在他乡的我们都在为自己心中的仪式感而忙碌着，在认认真真包一顿饺子的过程里，在中国城琳琅满目的年货前，在和家人朋友一起围坐在年夜饭的桌前，找寻并体会着年味儿。伴随着跨年的倒数计时，我们迎来了崭新的十年，祝愿每一个人都笑容灿烂，平安喜乐。Jessie 祝大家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